大家好，我们讲猪苓汤啊。猪苓汤呢，它是祛湿的一个方子啊，也是一个名方。那今天呢，我们共同来分享一下猪苓汤这个方子，它可以利水、清热、养阴、主治水热互结症这是一种症候那表现呢有小便不利、口渴、心烦不寐，然后还有这种热象比如说病人有发热还有咳嗽、呕恶，就是想呕吐，或者是有下痢，病人舌质红舌苔黄或白脉细数通过这个呢，我们可以大概了解一下这个人他是他有这种热象首先第一个，因为他舌质是红的，另外呢舌苔白或黄呢可能他有这种湿他有这种湿，另外脉细数说明他这个阴虚他有点阴虚，同时有热象那猪苓汤呢针对这种症候我们看一下它的组成有猪苓茯苓、泽泻，还有阿胶，最后是滑石这5味药剂量呢都是10克，均等的10克。那我们看一下它方义解析由于伤寒之邪侵入里以后呢，会造成邪热内结与水相搏造成水热互结症这个时候呢，这种病邪的症候呢已经形成了。那水热互结之后呢，它会热邪会怎么样？会伤津耗阴它会消耗阴液，所以呢造成这种津少不能上承于口，所以病人有口渴口渴呢，同时它热邪呢会热扰心神，会造成病人心烦不寐。还有水气可以上逆，这块的水呢实际上也是一种病邪水气上逆流入肺呢会引起咳嗽，流入胃呢会引起呕恶就是呕吐的意思那流入肠道呢可以引起下痢本方呢用猪苓为君药猪苓这个药呢淡胜利水同时呢又辅以泽泻和茯苓泽泻呢它是寒性的它也可以淡胜利水也可以利水而茯苓呢是甘淡的茯苓可以健脾利水。那通过茯苓的这种运化健脾运化水湿呢，可以消除水液，而泽泻和猪苓呢可以利水渗湿又加上阿胶是干嘛的？阿胶是滋阴养血的，因为病人他虽然是有水邪，但是他这个阴液消耗也比较大，因为它有热嘛热容易伤阴耗精所以呢需要用阿胶来给它滋补阴液最后用滑石呢是可以利尿还可以泻热，滑石本身是一个寒性的，它可以泻热利尿使用注意本方为就是清利的一个方子，所以这个病人他有内热，就是消耗水液过多的这种情况是不能用的。最后我们说一下它的歌诀：猪苓汤用猪茯苓，泽泻花石阿胶并，小便不利姜黄可，利水养阴热益平。好，猪苓汤呢就讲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下期我们再会